琴日金管局放宽咗高成数按揭出租嘅限制，按保自住楼都可以喺三个情况之下出租。根据金管局嘅新闻稿，今次放宽并非代表所有按保嘅物业嘅持有人都可以将物业出租，系必须要符合三个条件。第一个就业主有新生婴儿或者领养，导致住屋嘅要求改变咗。第二个情况就系业主失业，所以需要更具弹性嘅住屋或者系财务安排。用人话去讲就系业主失业供唔起楼，所以找个租客去当他代工。至于业主住边，就应该和屋企人住在一起，减少个开支，或者住翻细少少，以租抵租的形式渡过难关。第三个情况就是业主有其他特别需要出租物业的情况，但是这个要求的前提下，业主本身在相关的物业已经住了最少12个月。如果我们看回三个条件，第一、第二样都很容易理解，第三样什么叫特别需求，按揭保险公司就没有特别的注明，相信是想保留一种弹性，会视乎情况 case by case 这样去考虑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三个条件，基本上就是自己真的有需要去换楼，即是由小屋搬大屋，在社会资源利用上出租是最好的主意。第二和第三个情况最主要就是金管局怕楼价下行之下，业主因某些财务问题而断供，所以容许他们出租，赚返啲收入去补助返银行嘅公款。我觉得成个措施最主要都系救返个业主同埋救啲银行。金管局惊市场上会越来越多嘅银主管出现，会进一步打压成个楼市嘅气氛，所以金管局选择放宽。这个放宽我觉得都有少必要嘅，最起码唔会令到啲人走投无路，或者本身已经走投无路嘅人做返啲合规格嘅嘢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如果业主符合上述三种情况，都必须递交相关的证明，例如失业证明、怀孕或者领养证，然后得到按揭证券公司的同意，业主才可以出租，同埋业主不可以拥有其他香港的物业。而在出租的期间，业主和借款人的配偶不可以购入其他香港物业，他们只可以将物业出租后以租抵租的形式去住其他楼。出租这个期间，业主必须以香港作为主要居住地，禁止移民。对于金管局放宽按保出租呢样嘢，你又有咩谂法？欢迎留言话我知。我系劳力士王，我哋下期再见，拜拜。